我操，两个都差一点点。哦，吓死我了！这可不能输啊，输了就已经结束了。我操！这把可不能输啊！打这种弩的话有点危险。你还挺会玩。啊，地狱塔加牛，不对，地狱塔加这个鬼东西。地狱塔飓风加弩，太恶心了。大一点，一下有没有？搞定。我操，这个逼太猛了，80也送了。我操，好卡呀！因为观战的人太多了，所以。三防框对吗？对，蓝色。我
还没冰到，冰到的话就会很大。哎，我们的就是滚筒，就是滚筒还有机会。冰箱带走。我用的 Pad 直播，所以就没有这种头像背景都没有，因为网络不太好。我操，真人三枪，别遇到他完蛋了，妈的！一下，你跟我玩，早死了。这个人应该第四名了，第五名了。这个皮，哎，他在哪？他在哪里？我操，这个67-0的有点可怕。哎，他在这，他第三名。被我给弄了，谢招送了2个血瓶，他第三。10级的粉丝啊，这波机会又来了。我操！哎，我下个牌了，要下水球了。如果没事先稳住，这种玩家的话，这个分分钟就赢了，肯定赢的。先守一波。队友们，哎，又有一个桥墩，他冰盾拿了法师的冰桥的，我们看看。第二名又在打，你看他们两个估计。把表情给关掉。
可能因为太多人看发表情，导致我的网络不好。可以啊。我操，太惨了。我丢你个肥！丢你老母汉！气死了！我气疯！他回来，他挺爱去的，这工作没什么意义。不过这把输是不可能输的，我抢完了，不要下不下，哎呦我操，下歪了，哪得了，一下停。这个能打一下，我操！第一步太可怜了，缺光头。没有一波。弓箭手给力不？差一点，操，还是太小。开，这里也94胜了。内战的话我还真没输过，我输过一局啊，今天早上输了一局，这个巨大失误，我操，没睡醒。我操，我怎么感觉我巨亏，我操，为什么啥子情况有？啊，还好还好，不想加这个冰冻。啊，他多加了个雪球，不然太亏了。他排序不好，现在。右边也是。
嘣！这卡啊！他不用干用了。真的不敢加。他已经输了，因为他冰冻跟水头都没了，然后他就是一波等死了。我插被他给插了，他先打完，等他先，妈的，有点怕这两个逼。哎呦，看一下下面这个变态，我操，太变态了。嗯，稳住拿第一，这第一有点难，100胜。我操，三枪，我很烦人的。不三枪了。操你妈！这冰冻，他是那个冰冻。好，快下冰啊！太卡了呀，他冰冻小苍蝇不要了。还有大三枪，砍死他！踩着冰冻往前走。100胜啊！在大家局让你们开开眼界好吧，让你们知道稳字是怎么写的，光是字典里面的稳字是教不了你们的，你要看我直播才知道稳字是怎么写的啊！分工验收，说要小声点，不然吵到街坊邻居了，好不好？小虎，他分了个盾牌是吧？然后一个气球，弓箭手冰冻。因为弓箭手是可以被雪球打掉的，等下这个快被冰冻一枚的时候再砸过去，他的塔就被减速了，所以这不就赚了。小布疯狂砍塔，这不再封弓箭手，他只能沉底盾牌，他这样的话他送了，他早死了。但是我卡了，我卡了。他还封个弓箭手，你不早死吗？这不是？移动，雪球，但可惜他没找到厕所在哪，没找到死，哎，这不还亏了。但他手上没弓箭手，
哎呀，这弓箭手好像会被，不会被炸的吧？就炸一只。哎呀，没记他的牌啊！这一波怎么说？哎呦我操！不行不行，狗屏狗屏狗屏！我操！不行不行不行，完了要输了。不行，好的，不够这个，哎呀我操，完了，我为什么不下弓箭手？哎呀我操，这个太稳了，妈不该进攻他，不过没事，这个第一已经稳了。